来海边逛一逛，就成个模特了。哇，这闪光灯一闪一闪的，我还以为打雷了。刚刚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珊珊和阿刚，我们现在去海边，天气不太好，但是没办法。我们想着去看看夕阳落下的大海的，那你看天都是灰色的，对，阴天。没关系，天气不好的时候很漂亮。雨天有雨天的感觉哦。对，是的，太阳天有太阳天的感觉。这里到海滩边了。这个是什么？哪个？鱼吗？哪个？有鱼。那这是渔船网虾是吧？网生蚝的。我喜欢这个东西，我们可以去那边吗？去那边可以啊。哇，真的很漂亮哦。到了，哎，咪咪，我以为他要跳下去了，很脏啊！哎，啊，你也别你脱鞋了。等等，我们没有带毛巾，我们你可以我的裤子里擦脚。别了，脏的是我裤子。我们改天再来脱鞋玩吧，没有带毛巾，今天过来看看风景而已。放下来，这个是捡来卖的吗？还是你捡来玩的是吧？哦，这个是什么？哇，好看！哇，怎么那么好看的？很少能见到。以前我小孩就专门来捡的，拿去学校给小朋友。好漂亮，好看！拿几个吧，没事啊，我家就在这里，我想要什么。哦，你家在这附近的？啊，我家在附近，我小孩都大了。那些船是什么的？抓鱼的吗？哦，抓鱼的，现在已经是那个休渔期。哦，休渔期不能抓鱼了是吧？啊，你看这个这个贝壳这里很多那个小洞洞，这个被海水腐蚀形成的这种特殊的纹路。漂亮吗？好的漂亮贝壳，我看看，拍一拍。我带俄罗斯吧。去给你家人看一下。对，我给我的家人看。我的妈妈喜欢这样子的东西。有机会带他过来可以。对，可以游泳的吗？可以，这里因为它这个比较有的地方上到前面就不行了，你看着它那个地是平的，但是一下子它一下去就死起。悬崖一样是吧？嗯，对。会有海沟呗。对，海沟就有海沟那太深了。对，这里行。所以你根本就看不清楚，但那里那边就比较危险，这边就还好。哦，小螃蟹。啊，对呀。对，看到了，这里有个小螃蟹。它会推那个土的。对，抓到了，你看。好可爱。小白一些。什么小螃蟹？那这个，我手上的掉了咯。哎，你看在爬，在这里，这跟沙滩的颜色一样嘛。保护色。对，保护色，不然的话别人一下子看到它。对。哦，又是你啊！之前拍古装的时候是他们。来海边逛一逛，就成个模特了。好亮哦！这边。模特一样。哇，这闪光灯一闪一闪的，我还以为打雷了，刚刚。对，打雷了，下雨了，去吃夜市了。对。我饿了。本来出来转转，碰到了那些长枪短炮，顺便拍了套写真的都。多少钱？这个吗？对。这个68块钱一斤。嗯，对我那个贵。贵，一句贵，扭头就走，就在你的眼前。这个我们最经常来喝的柠檬茶。你看美女老板。来呀，怎么可能不会来？我看芒果的吗？拿杯芒果，拿杯苦瓜。要什么？这芒果冰沙看着不错。我的朋友，这个柠檬茶好喝吗？然后这个芒果冰茶，你知道洋妞是什么吗？洋妞。对，有自己的牛是吗？洋妞。不知道。你家有啊？你家那么多洋妞。I know you say something not this meaning, right? 就是这个意思。我明白了，不对是吗？洋妞就是外国漂亮的女孩子。啊。你家有挺多洋妞的。没有呢，最漂亮的是我。对，好自信啊。对，好自信。
你说我不知道你们了，没有啊？